三三体，甲乙丙丁四部车做等加速度直线运动，下表为相同时间内车子由初速度到末速度的变化关系，请问我们哪一部车子的加速度的值最大？那我们了解我们的算所谓的平均加速度呢，是 delta t delta v， 就在一段时间之内速度的变化，而速度的变化就是要用末速度后来速度减掉初速度。那么所以我们来，那么这一题呢，它告诉我们是相同的时间，所以时间不重要了，我们只要看谁的速度变化比较多，就知道谁的加速度呢会比较大。那么对于甲车而言，末速减初速就是3减2就是1，所以甲车的变化是1。那么对乙车而言呢，是-3减2叫做-5，所以呢乙车的变化呢是-5。这个-5呢代表的是方向，如果我们只要管大小就不用管负号，只要记得是5就可以了。那么对丙来讲呢，就是3减掉-5就是8，所以呢丙车的变化是8。丁车的变化呢，丁车的变化就是呢3减5就是-2，那么这就是-2一样，这个负号代表的是方向，如果我们只要管大小就不要管负号，只要管这个2就可以了。于是呢，我们就看得到我们的丙车的速度变化最多，在相同的时间之内速度变化比较大的就代表加速度比较大，因此我们第33题的答案呢要选的是 C 丙车。